来讲这上面的剧情啊，这上面的剧情呢，登录，然后这边呢都会登录后来，高铁这边呢就是另外一个导数据，这数据是分几方面，登录以后。登录以后啊，会发现跟上次如果各位还有印象的话，我们上次呢就出现方面就出现一个实现啊，所以说把这个程序 copy 到哪边去，它就可以出现这个来改。那现在呢，你现在未来以后是登录的时候，登录这个画面，那你说不太好用，那我要去到哪里呢？各位一定要用Export， 点进的这个 Export 呢，就可以去设定，然后你就跟上去。各位用技术分析方面啊，一模一样的话，还有这里是不是可以设定我是不是在线上？还有呢，离开这个网站，你可以去设定。当然呢，重点在于，如果各位呢还要再找到我这个程序，各位这个程序我用什么？如果你有一个网站可以放在同一个地方呢，放5个网站都放一模一样同一个就好。要不然呢，各位想想一件事，如果呢你申请一个账号对不对，放在5个网站，对不对？或者呢你要同时开5个无痕视窗，5个无痕视窗嘛，登录5个才能去监控那有没有人发讯息给你，你才可以提出问题啊。所以呢，千万不要申请那么多，除非你有很多人，你分开的。好，那接着呢，以下啊，我们看到相关的一些你的 link 啊，多少人来拜访列表，那重点在于这个 widget， 这个 widget 就是呢，让你在这，如果你今天把它放，把这个程式码放到其他地方去，一样把这个程式码放一样，接到其他地方去。那接着呢，后面还有，各位看一下，这边有一个。任务，这个任务里面呢，就可以改它相关的设计。这个调整它的设计。看下一个，这个 Preference， 所有 Preference 里面呢，可以改什么？把你的语言改中文。好，当我们设了这个设成中文之后啊，这边有一个什么意思就是它的位置，这一个呢位置要在哪里？必须改哦，有没有？这个现在直接改，所以呢，你可以把它设定一下，就发偏乱，对不对？右下，直接改，你想让它在哪里？左下也可以啊，不要变乱。啊，因为我喜欢这个，再来呢，声音提醒你们都还记得吗？上次我们用的时候，你会发现。你跟自己对话，然后跟别人对话，就跟他设定一个黄金懂还是一点点声音出来啊？你要不要把声音给留有？就是声音不要多出啊。好，那底下呢，这个是，如果你现在 offline 的时候，你不在线上的时候呢，就把它改，所以这个就不会做出来。那当然，各位，一般而言，这个需要打勾一样，为什么呢？你 offline 的时候呢？客户留言给你，你 email 马上收到了，所以不需要。所以你也会发现呢，预设啊，它这个看发的啊，这上面这个，看这个，这个发的这个，那上面不是你们的全部进去这个对不对？你们是英文，你可以改中文，像这个，啊，你说这个中文呢，我把它去翻过。所以你可以把这个字架稍微细一点。有疑问或者你有其他更好的也可以哦。目的是跟学校不一样，这就是我就看它那个字面上的意思，用这个上可以。就是这个要，我给你看这个工作题目上。
各位去上面哈，摆好以后，你把那个人站出来，都按钮可以对，这个对比往后就是改出来，就把这个决定。啊，当然也有这个吗？还有，还有一些是。好，那各位呢，我们把切换成为新版直走在这个边，知道没有绿色这个边，那边手里面它这边没有到绿，那跟手机看到这个边，它如果是以新版来讲呢，这个新的规矩里面，新版里面或者小编呢setting里面呢，需要去改成一般设定，你知道吗？把它改成中文，这个才是升级。啊，你这个是，如果你现在要不要把这个用掉？这里呢，里面这边呢，缩写是它有没有泡泡的那个都没有了。新版的里面呢，你看这个，它的一个像模型，这个是新版的，旧版的，刚刚前面你切换过来的时候，它有说，其实你也看到这个度点，就是我要去设定的时候，应该这个是，然后这里你可以看到它有画，然后这个如果泡泡变成这个样子，说明它是繁体的，然后它这个立热询问现象就出现了，然后这个洞里面还有一个你接离线的时候，就是设定这个中文，再往前看，这个离线的时候，再往前，像这个多一点是翻译的，这个就是来说这个可以把它改成线上第一，比如说。上面的线上第一。要不然就只需要问一下，他应该是单一注册的。好，那底下这边也有啊，打开点击点一下，它就会设出来。所以这边你可以把它改成按一下就能对话，点一下就对话。那它这边就对出来了，就对出来说设的是。当然，这个也是可以，如果想要更好的一个更漂亮的字。
上面这个就是你安装好之后啊，它就帮你测试说这个它装不装。好，像主任老师这个网站，公布一下，你不用去前台看啊，直接贴上去就知道它安装什么。谢谢。这个是你如果没有勾，你查勾，这个就是有人发讯息给你的时候，它就会发出电子会发出。那上面这边还有一个对，这个告诉你说，允许使用者打入他的电话号码，所以这个呢勾。你如果这个没勾哈，它会自动过滤掉，不让对方打入电话号码，因为它这个也是诈骗。你这个没有勾，你等一下你去看他的看看哦，他那个判断电话号码有功率，这个程度功率等于对方打电话，他会跟他讲说，在上面然后中央的，也就是当对方呢允许他留下他的电话号码，所以你要对着他说，如果他听不懂，就是你说。那这里呢，就是你要不要允许他用点书登录，或是用 Google 登录？做这个给你做不到。那这个那个是2，这个留下你的问题啊，会用最快的方式。所以这个phone number你也可以有增加，它就会有框框出来。不要就不要，按钮。按之后呢，下面这个呢，你说identity呢，就是验证它的名字跟它的email，就是对，或者呢，它用上面这边就是去登录，一般而言这个验证，因为有些人会懒，让你叫什么，所以干脆就不要用。这个一定要打电话号码，打电话号码一定要。如果各位你卖的东西，你觉得需要他打电话号码的话，你打东西。有些行业要啊，你想想看，有些行业就是需要训练，你会觉得对方可能来闹，你就一定要。害怕的话，你就收起。这边呢，甚至还有一个它规定，这个等一下一定要开始跟你聊天，所以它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框子就是你要先留下预存栏位，就是要收钱，刚刚学的。要这个建议各位都是不要偷。因为呢，你这个收钱代表就是，他就一定要有资料才能跟你
还有问会，他们也可以啊，跟对方说，反正他输入了这个名字跟音乐以后，就可以跟你就会通了。这个广大有国，就是在线上，那还有普通他们一下电话，就是要回应电话，我打算收起来。所以说这个功能是老外用这个功能啊，就是这个是免费让你用。